把你写的小说交出来，让我们一起看一看。我可以把我写的工具人的 CP 小说给你们看。哪两位啊？我可以听吗？告诉我缩写。他跟你讲过，他跟你讲过，就是那个 BL 对，没错，什么的那个 CBL 是的，你也要看，那请关注我的账号，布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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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然后这个账号的平台是巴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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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所以我不喜欢看我们的成员们的那个就是二创的他得自己写，对，这个意思。没错，他喜欢自己扩写故事。我喜欢看别人的故事啊，那你就来听一下下一个故事吧。OK，来猜测一下下一个故事，我是不是很会转场？ OK。